这样啊，他是拿那个笔戳起来盖，会不会用？它只是有，然后就断掉了。哦，这是什么牛？你不要盖同一面啊，不同面啊，以后还可以写字啊。翻一页盖，不要盖正中间。这乌龟，这个嘞，天竺鼠，还有什么？盖圆满一点。这个什么？哎呦，鸟。这个，你的嘴巴没盖到。它不好呢。咩啊？身體健康除咗自己寫，你自己寫下啊。你寫啊？啱你教啊。身體健康識唔識？佢個。